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. 大家好，我是 Dan. 之前给大家介绍过韩国史上最傻眼的诈骗犯陈琼九的争议，而随着陈琼九的诈骗事件不断的被曝光，他的家乡仁川江华岛的一家猪排店突然人气爆棚，而掀起了韩网的热议。 首先给大家说明一下这个背景故事，陈琼九从性别诈骗、婚姻照骗，冒充财阀私生子得了绝症快死了，假装是员工接受害者的电话后说，陈琼九代表已经死了等，真的犯了数不清的诈骗。但是在每一次的诈骗中，都有一个共同点，那就是自己是在纽约出生，在纽约大学学的马术，一直强调自己是纽约出身，甚至为了证明自己是纽约出身的 ABC， 所以在发短信的时候也常常会韩文、英文混合使用。但是给大家看一下已曝光的陈琼九短信 ，OK， 那么 next time 我去你那里玩，我问了wife可不可以去，她说 OK， 所以我才问了 but your friend 在一起的话 I am 信任，然后在冒充自己是医院院长的时候 ，OK， 那么 next time 我休息，我问了wife可不可以休息，她说 OK， 所以我才问了 but 和我们 patient 在一起的话 I am 幸福。你뭔 개소리야！ 总之在这个短信曝光后 I am 什么什么在韩国变成了一个迷因。那问题来了，为什么不是洛杉矶也不是伦敦偏偏是纽约呢？有记者指出，仁川江华岛出生的陈琼九在上高中的时候，学校前面有一家他常去的猪排店，店名是纽约纽约，所以陈琼九才会对纽约这么执着。 虽然不知道这是不是真的，但是在这位记者朝圣了这家餐厅后，开始有全国各地非常多的人都想要朝圣这家餐厅，导致这家餐厅还没开门就开始排长队了。据了解，这家餐厅因为生意不好，原本计划明年关门，但目前已经撤销这个计划，打算继续营业了。我们来看一下韩国网友们的留言，记者救活了一家餐厅，明年要关门的猪排店，因为陈琼九重新复活了。 I am 超好笑，我男友说要带我去财阀富三代常去的餐厅，所以我有非常期待，结果是带我去这里吃猪排了。KK真的是活见酒，没想到猪排店能这样大方，希望能好好经营，抓住这个机会。但是也有很多网友们表示，从那里吃饭出来的话就可以变成纽约出身吗？乱七八糟，什么都在跟风，真是没事做到什么程度才会去那里啊。KK很高兴的去骗子常去的店的人，我真的很好奇他们的心理状态是有多笨才会发生这种事呢？本来觉得 在IG网美店排队也很奇怪，但这次这个也太诡异了。猪排店的话能够救活一家餐厅，所以也就算了。但是诈骗犯使用的 IM 用幽默来使用，我觉得非常不好。对于非常多人朝圣诈骗犯常去的餐厅，很多人开始使用 IM 这个名义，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